香港4天3夜，15家必吃美食，超疯狂的美食马拉松，15家香港米其林推荐及排队美食推荐给你，价格、推荐程度、评分以及 Google 一键汇入美食地图，记得把影片看到最后。第一家星际煲仔饭，位在油麻地 C 出口。我们点了腊肠排骨煲仔饭跟花椒鸡煲仔饭，辣酒炒大咸。煲仔饭的口味真的太多种了，我直接真心推荐腊肠排骨口味。那个腊肠咸甜中带一点酒味，真的超级好吃。排骨是软嫩的，还有带一点软骨。另外，如果你是喜欢吃锅巴的人，可以静置一下再搅拌。第二间蓝方园，我们点了香脆奶油猪仔包、葱油鸡扒捞丁、鲜油菠萝包、丝袜奶茶跟鸳鸯。这一间是我心目中第1名，外面大排长龙，真的不是盖的。捞丁它就是水煮的，出前一丁沥干之后拌入酱料，再摆上青菜跟鸡腿排等等的香港特色。这一个看似无聊的奶油猪仔包，面包外皮和内层都烤得很酥脆，咬下去真的瞪大眼睛哎，超级推荐，又香又甜，好好吃。第3间点心道。我们有点了虾饺、烧麦、凤爪、叉烧包、流沙包、叉烧肠粉跟鲜虾肠粉、龙仔凤爪排骨饭、饮料，总共有9样菜，359港币。本人我最推荐它的虾烧麦跟肠粉，它的肠粉建议趁热吃，还有凤爪排骨饭也很推荐。凤爪的话口感非常 Q， 也是非常入味。第4间澳洲牛奶公司，位于佐敦。我们点了蛋白炖鲜奶、杏汁炖鸡蛋、法兰西多。这一间是当地很红的排队名店，不过不用太担心，它的翻桌率非常高，不会等太久。炖鲜奶有冷热2种，我们点的是冰的，整体吃完没有太多的心得。但我更推荐的是下一家益顺牛奶公司，我们有点驰名双皮炖奶、法兰西多士、澳门猪扒包、肠仔通心粉加蛋。这一间必点驰名双皮炖奶，制作过程极为繁复，最上面那一层就是它的精华，奶香浓郁，喜欢奶制品的人一定会超喜欢。另外来到香港的人也一定要尝试通心粉，做成汤的通心粉，再加上煎蛋或是早餐肉，意外很刷嘴。第6间红茶冰室，招牌沙爹牛肉面加冻饮套餐，菠萝油红豆冰套餐。面体的话也是出前一丁的，一上桌香气直接扑鼻而来，是好吃的。只不过，香港的调味比较重咸重甜，汤不能喝多就比较可惜。我最推荐他们的菠萝油，在香港吃了这么多间菠萝油，团友们一致想念红茶冰室。第7间光荣冰室。鸡扒3盐仔饭、猪扒公司面、沙爹牛肉炒蛋饭、冰柠热、西多士。这一家必点3盐仔饭，老老实实的给足了3颗蛋。这个流行把饭跟酱汁拌在一起吃，搭配上外酥内嫩、香喷喷的鸡扒，太好吃了。另外，猪扒公司面、沙爹牛肉炒蛋饭也不错，可以点来尝鲜。第8间九记牛腩，我们点了上汤牛腩米粉跟咖喱牛筋腩意面，点了1碗上汤1碗咖喱，有牛腩跟牛筋，还有意面跟米粉，做个比较，整体吃起来比较喜欢咖喱口味，搭配上意面，牛筋很入味，口感也很 Q 嫩，我非常推荐咖喱牛筋腩意面。上汤的话，整体比较中规中矩，感觉很像是台湾就吃得到的米粉汤面。如果喜欢这种汤头的人，可以选择下一家。水记位在中环，隐藏在小巷子内，是现在少数的大排档。我们点了1碗牛腩河粉跟牛杂河粉，单点油菜跟炸云吞。很可惜我们太晚来了，牛舌心已经卖完了。水记的牛腩跟牛杂处理得很干净，不会有其他奇怪的腥味，吃起来也很软嫩，不干柴。老板也始终坚持没有新鲜的活牛，他是不开店的，所以来到香港一定要来中环吃看看。第10间祥兴记上海生煎包，
必比登推荐上海生煎包，这一次我来的是尖沙咀店，这一家有蟹粉跟麻辣的口味。我们点了1套餐，5种口味都有各2颗，是162元。最喜欢的是松露口味。外层皮薄，底层的皮非常脆，它是真的会喷汁，所以建议大家吹凉了可以一口吃。这个是我们整个吃完最推荐也最好吃的吃法。第11间沾仔记。这家也是中环鼎鼎大名的米其林推荐美食，店里只有至尊3宝：乒乓球云吞、鲜牛肉，还有鲜鲢鱼球。你可以单点，也可以双拼，也可以3宝全来。这一次我们点了招牌云吞40元，跟双拼鲜牛肉跟鲜鲢鱼球是47元。云吞真的很厉害，饱满鲜甜，很好吃。如果下次来，我会只单点招牌云吞面。第12家一乐烧鹅，香港中环连续10年米其林1星的烧鹅烧腊，这一家是我在出发香港前每一个人都跟我推荐的餐厅。整个餐厅的空间很小，并桌是很常见的。我们直接点了4人套餐，半只烧鹅、中份叉烧，加上中份烧腩仔。另外点了4杯饮料加2碗饭，总共是港币916元。叉烧跟脆皮猪很入味，好吃不硬柴。主角是烧鹅，这个色泽太心动了，鲜嫩焦脆的外皮，弹性与咀嚼感的肉质，搭配白饭拌烧鹅油香，好满足哦。第13间桥底辣蟹。这一家可以说是我最期待的一间餐厅，走进去还没坐下就可以知道这价位应该不简单。目标只有一个，避风塘辣蟹。螃蟹总共有分3个尺寸，我们这一天的价位，小只在588到688，中只在788到888、988，最大只1288港币。老板说大只不是天天都有，非尖峰时段他也带我们进去看了一下大只螃蟹，看完直接2话不说点了大只小辣，这个熬真的大到很惊艳。里面实实在在的蟹肉，不会壳厚又空空没肉，肉质肥厚又鲜甜。我们还点了白饭，大口配蒜酥，非常香，但不要吃多，因为非常油。虽然价位贵了一点，但还是很值得来香港，一定要试试。再多补充一个，他们的冻柠茶是我这4天来喝过最好喝的，一定要点。最后2间 #B。这间是小红书推荐，被誉为香港必吃的蛋挞，招牌拿破仑焦糖千层塔，塔皮比较硬，口感脆，底层还有1层糖浆。我们点了原味跟开心果口味，尺寸比较大，吃起来会更甜，适合一起分享吃。这2个口味比起来，我比较喜欢原味，开心果的相较起来又更甜，内馅也比较湿，吃久了又比较腻。比较起来，我个人比较喜欢 Bakehouse， 在尖沙咀、铜锣湾、湾仔跟中环都有分店。蛋挞的外皮都是用酸种做的，带有一点酥感，内馅吃起来奶香味十足，有一点黑糖的感觉，很绵密，很像是奶冻。带回台湾加热烤过会更好吃。这个蛋挞的外盒到本体的色泽，实在太心动啦！影片剪着剪着也好想吃啊！以上15家香港美食，你们喜欢哪一家？或是你们也喜欢的不在名单内，赶快留言推荐给我。记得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。